好，A client does massage. How to adjust the chair? 这一个客人来做按摩，你怎么样设置这个按摩椅子啊？大家想一想，应该怎么设置啊？哎，按照谁的高度？按照按摩师的高度啊。客户做按摩，按摩椅怎么调 ？Fit the employee's height， 适合按摩师的高度。要调整到适合我们的高度啊，因为客人是趴在这个椅子上啊，他高矮胖瘦的，你趴上去基本就 OK 了啊。当然，你说这个特别块头大的客人他不舒服，你给不给他调？当然给他调了，对吧？你不能窝着人家啊。What is the meaning? Practitioner set up the table high, create schedule, prepare tools, equipment to fit the work. 好，跟你说了一大堆。What is the mean？ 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呀？按摩师来设置一个什么呀 ？Table high 是什么？按摩床的高度啊 ，create schedule。Prepare tools and equipment to fit the work。 哎，对，设计它的预约日程，准备工具，对吧？适应这个工作，这个就叫做人体工程学，我们刚才学的一个专业名词。什么意思？是从业者设置按摩床的高度，制定日程，准备工具设备，以适应工作。Ergonomic 人体工程学。What task should be done when performing chair massage? 对呀，我们在做椅背按摩的时候要干什么呀？第一件事要怎么样？哎，对，我们要把这个面栏给它调整好，让客人舒服一下啊。进行椅背按摩时应该完成什么任务 ？Set face cradle 设置面部栏。Before a chair massage, which task should be performed for client safety? 同样也是做椅背按摩，他说你要怎么样 for client safety？ 对，只要一看到这个 safety 这个词了，那么就要具体一点了，不是设置面部栏这么简单的事情了。你要检查这个椅子，确定它的稳定性啊，别摔倒。在进行椅背按摩之前，为了客户的安全，应该执行哪些任务 ？Set up and test chair to ensure stability 设置和测试按摩椅来确保稳定性。Stability 稳定性啊，如果要是记不清这个词的同学，要多看几遍，多写几遍。Stability 啊 ，stability 稳定性。有人说你在哪儿呢？这 stay here 就待在这儿啊 ，stay 前面后面加上一个 ability 啊，表示这个性质，就是 stability 就待在这儿，就是稳定性。Client presents frustration during session. What is the best course of action for the practitioner? 好，这里面有一个关键的专业名词，大家找到了没有？哎 ，frustration 虚脱，这客人虚脱了，我们要怎么办？哎，让他 resetting position 半躺。客户在会议期间出现虚脱，对从业者来说，最好的做法是什么 ？Keep client reclining position， 保持客户半躺位置。When practitioner had fever and vomit, what is the best course of action practitioner should take?
都对啊。他说一个客人发烧呕吐，那这个时候你最好怎么办？有同学说这个取消预约啊，这个拒绝按摩都可以啊，都可以。当从业者发烧和呕吐时，从业者应该采取的最佳措施是什么 ？Reschedule the client until the condition changes， 重新安排客户直到病情改变。好啊，例题给你了一个稍微复杂一点的说法啊，没看到 stop massage， 也没看到这个拒绝啊 refuse 没有啊。好，他给了你一个 reschedule the client。重新约一下，你今天不是发烧了、呕吐了、不舒服吗？好，重新约一下。最关键是后面这个 until， 直到什么时候呢 ？The condition 这个情况发生了改变啊 changes。准确的说，直到医生说他可以来做按摩了。A practitioner has a fever and vomiting. The practitioner should。哎，一样，也是发烧、呕吐，怎么办？好，从业者发烧呕吐，从业者应该 cancel appointments until the symptoms clear， 取消预约直到症状消失。好，刚才同学看得很仔细啊，这个是 practitioner 啊，虽然也是发烧呕吐，但是有点不一样。他说 practitioner 按摩师发烧呕吐了，你要怎么办？啊，不是客人了，也同样 cancel appointment 啊，所有的约都 cancel 掉。这时候不要财迷啊，已经约好了，也不要人来了，因为自己不舒服了。怎么样呢？直到的 symptom clear， 直到这个症状消失了。这两道题呢很有意思啊，一个是客人，一个是按摩师。答案呢用的是很接近、很相似的，一个叫做 reschedule， 一个叫做 cancel appointment。这两个是一个意思啊，差不多。一个是呢 until the condition change， 一个是 until the symptom clear， 直到症状消失和直到病情改变啊，这都是可以互相交换的一种说法。所以对于这种题呢，大家不要死记硬背啊，一定要理解这些事儿说的都是什么啊，免得一看到哎自己背下来那个答案没有啊就不行了。If therapist has fever, vomiting, what should therapist to do? 好，又来了，一样啊，不给你写 practitioner， 用的是 therapist， 治疗师啊。如果一个治疗师发烧呕吐了，你要怎么办？治疗师发烧呕吐，治疗师应该怎么办 ？Stop massage, cancel all appointments， 停止按摩，取消所有预约。停止按摩，取消所有的预约。所以大家发现了没有？不管是按摩师发烧呕吐，还是客人发烧呕吐，只要发烧了，我们通通不能做啊！记住这一个原则。According to Centers for Disease Control and Prevention standards, how to prevent pathogen spread. 好，说的挺长，看看大家能不能认出来这句话说的是什么啊？哎，对，没错啊，大概其就是这意思啊。他说根据一个 according 根据啊，你就说这字儿我不认识，一上来就被吓住了，别害怕啊，这个字儿不重要啊，根据不根据的不重要，不认识也不影响这个句子的分析。好 ，Centers for Disease Control，CDC 这个名字现在如雷贯耳啊，这天天念叨这个 CDC。疾病控制中心啊，就是我们国内说的疾控中心啊，哪个省哪个市的疾控中心开这个招待会了，记者招待会了啊，记者发布会了，怎么着啊，我们要怎么办？这个 CDC 就是疾病控制中心。好 ，prevention 一个 prevent
哎，都是一个 preven，prevent 就是什么？哎，保护预防啊，一个 stand 明白对吧 ？standards 就是标准。根据预防中心的疾病预防中心的防卫标准 ，how to 怎么样去预防这个 pathogen 病原体的 spread 是什么呀？传播啊，传播。怎么样预防传播？大家想一想，怎么样预防传播呀？哎，对，好，我们刚才学了一个专业名词，管这个叫什么呀？哎，叫通用预防措施。根据疾病控制中心和预防标准，如何预防病原传播 （Universal Precaution） 通用预防措施。What is the protocol set by Centers for Disease Control to prevent the spread of pathogens? 其实这道题和刚才那道题是一样的啊，哎，只不过你换了一个前后的顺序啊，把这个 CDC 放下面了，对吧？什么是一个这个预防控制？被什么呀？被这个 CDC 被这个疾控中心来防止这个疾病传播，把它给反过来了。答案还是一个什么呀？通用预防措施，勤洗手。疾病控制中心制定的防止病原体传播的协议是什么 ？Universal Precaution 通用预防措施。According to Center for Disease Control and Prevention standards, a practitioner should wash their hands with soap and clean them under running water for no less than 15到20秒洗手啊。根据疾病控制中心的防卫标准，有同学看到这儿马上就去找这个通用预防措施去了啊。大家一定要把题看全啊，别一看到开头和刚才那道题一样，马上就找正确的那个答案去了。人家问的是什么？人家问的是洗手洗多久啊，没问你用的是什么事儿啊。所以呢，要把底下看全，底下写了他这个按摩师啊，你洗手要洗多久？不要少于多长时间？15到20秒。根据疾病控制中心和预防标准，从业者应该用肥皂洗手，并在流水下清洗不少于15 秒。What effect does washing with soap water have on the hands? 一看到洗手，马上就找这个15、20秒去了啊。这道题呢，它是说什么样的一个 what effect？ 什么是 effect？ 什么影响，对吧？什么影响？什么影响呢 ？Washing with soap water have on the hands， 就是用肥皂洗手这件事儿有什么变化？有什么影响？没错啊，人家是问的是这事儿，人家问你洗多久了吗？人家没问呢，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就不是15秒了，答案就不是15秒了，就是什么呀？这种行为叫什么？叫做消毒。用肥皂水洗手对手有什么影响 ？Sanitizing 消毒。Disease spread from one person to another is known as 有一个非常明显的词叫什么呀？哎 ，one person to another person， 一个人传到另一个人，一对一，这个叫什么呀？
这个叫传染啊，一对一的叫传染。疾病从一个人传播到另一个人被称为 contagious 传染。The practitioner chooses the massage cream for first client and then take thin cream for next one without sanitize his hand. 好，这个说的，这说什么？对啊，就是刚才我们举的那个例子，一个按摩师呢，拿手把这个按摩霜放在手里头，在罐子里掏出来给客人用，用完了之后呢，正好这是一个 couple 啊，这个夫妻宫，这个两口子都在那儿做，回手又掏一罐，然后给他这个他的这个妻子再去给他做去，这个就叫什么呀？叫交叉感染啊，交叉感染。从业者为第一个客户选择按摩霜，然后为下一个客户使用相同的按摩霜，没有消毒他的手 ，cross contagious 交叉传染。好，大家这个看到这种行为别笑啊，这种行为经常会出现啊，所以我们在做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避免啊，注意避免。我们要做一个有标准的按摩师啊，不是草台班的，我们要认认真真的执行我们自己的一个行业标准。Which method is the most complete process of removing pathogen? 好，你看看这个是说的是什么？对啊，虽然叫 remove pathogen， 消除病毒病原体，而且它用了一个叫什么词？叫做 most complete。最完整的一个程序，就是所有 complete 就所有都完成了，而且用的是 most 最，这个就叫做一个灭菌啊。哪种方法去除病原体的过程最完整 ？Sterilization 消毒。灭菌啊，这个翻译不太对啊。有的时候我们用这个翻译软件的时候，这个灭菌和消毒用的都是消毒啊，我们自己学过的。作为专业人士知道了啊，这个叫做灭菌。What should the practitioner do if he finds blood stains on the sheets? 对啊，如果要是发现有血迹了怎么办？床单有血迹了，分开放不同的篮子里。那如果要是题目给你改一改啊，没有说有血迹啊，有污渍，你要怎么办？也一样啊，也一样要分开，也是要分开的啊，记住啊。所以这个题目当中呢，它经常会给你一些小小的变化，不要死记硬背啊，就记住这个 blood 啊。从业者发现床单上有血迹怎么办 ？Place in a separate basket， 放在单独的篮子里。单独放，单独洗啊。What should a practitioner do with the blindness after working on a client who exhibits a contagious skin disorder? 好，我们看看这个说的是什么。啊，有个皮肤病，有传染性皮肤病，这个床单应该怎么办？也是分开的啊。从业者在为表现出传染性皮肤病的客户工作后，应该如何处理床单 separately and wash them with bleach？ 分别用漂白剂清洗 isolate and wash them with a disinfectant？ 隔离并用消毒剂清洗。好啊，这个题呢给了你两个不同的答案，这两个都可以，说的都是一个意思。为什么把它单独放出来呢？就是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一类的题目没有固定的标准答案
啊，只要说的这意思对了就行。第一个要注意的是什么？分开，它用了2个不同的词，一个用分开 separately， 另外用的是什么呀 ？isolate， 隔离和分开，这可以同时交换使用。另外呢，它用的是 wash them with bleach， 用漂白剂去清洗，或者呢叫做用 disinfectant， 用这个消毒剂清洗，都是一个意思啊，都是一个意思。这些东西呢是经常会混着用啊，交叉混合的去使用这样的词汇啊，大家呢多见一见这样的词汇，多理解一点呢，对考试就很有帮助啊，不要死背一个单词啊，那样是没有用的。刚才有同学说了啊，这个有传染病的床单就是直接扔掉了啊。实际上从这个医学角度上来讲，你这个东西不能直接扔掉啊，必须有专业的东西密封好了，或者是这个有传染的东西一定要封闭好了，把它这个清除掉，不能直接就扔在外面，这是不行的，这属于医学垃圾了啊。What should a practitioner do with the blindness after working on a client who has a carbuncle via the lumbar spine? 好，这道题既没有说传染病，又没有说出现血迹，也没有说这东西脏了。那这个事儿说的是个什么事儿？哎，对，用了一个专业名词叫做 carbuncle。啊，它是一个痈就是一个大疖子啊。他说有这么一个病的客人，而且他在这个腰椎附近，在后腰上，那他睡过的这个床单，用过这床单，你要怎么办？哎，对，是的啊，这个就是传染性皮肤病，所以大家一定要看清楚啊，看题的时候。他给你一个病的名字，就等于告诉你了，这个人啊，他有污染啊，可以传染其他人，所以你要怎么办？要隔离处理他们。在为腰椎附近有痈的客户工作后，从业者应该如何处理床单 ？Isolate and dispose of them， 隔离并处理它们。所以这样的一个题目呢，也适用于前面的几个答案啊，都是可以的。What is added to laundry detergent to wash linen? 好，我们在洗床单的时候，加入一些什么样的一个洗涤剂？哎，1:10的漂白水啊。洗衣粉中加入什么来洗床单 ？Bleach 漂白。加入一些漂白剂。What is ratio of common bleach to water as a sanitizing solution? 好，看到这是什么比例？哎，比例有点像这个 ratio 啊，有点像 radio， 有点像我们的这收音机啊。多少比例？一看到 bleach 和水就1:10啊。大家注意这个东西啊！如果要是他写水在前面，答案应该是什么呀？10:1啊！这种情况是有可能发生的。现在这个安盟委员会出题是这个不可用其极啊！这个你不知道他会给你搞出什么来。现在很多这个题目考生反映都不是一个医学的或者是专业的考试了，都开始改成这个数学题和这个语文题了，给你玩文字游戏啊！所以说呢，大家注意啊，这些小地方不要出错。作为消毒溶液的普通漂白剂与水的比例是多少？1:10分1:10。How often does a practitioner clean the lubricant oil container? 按摩师清洁这个按摩油的 container 什么时候清洁一次啊？每一次啊。
从业者多久清洗一次润滑油容器 ？Average refilling， 每一次加油。每次加油的时候啊，这个词英文差的同学把它单独记一下啊 ，refilling 啊 ，refilling 是每一次更换的时候。为什么要这么说呢？你这个题目也看明白了啊，都知道4个 every 这个 every 那个，不认识这个 refilling 这个字，你怎么办啊？你不认识这个字，你可找不着它。所以呢，每一次加油的时候 refilling 的时候啊，是清洗这个 container。 How often should the container of massage lubricant be changed?每一个客户用不同的这个 lubrication 啊，用不同的这个润滑油。好啊，基本上呢这个练习题目就这样。好，我们今天的这个单词和练习题目的这个内容就先到这儿。